然他们除了专业的机种以外，也是出了就是很多小的消费型的机种。那这种机种就是出来以后这种机种当然是 Sony 最早开始就是出现，然后让就是这种平易近人的价格就可以拿到摄影机的这些玩家开始有一线就曙光，不用再去拿这种大台的摄影机，你也可以开始从小 DV 去着手拍一些东西。有人把它拿去做 home video， 但一定也有人就是把它当成一个就是制作影片的一个工具，这样子。好，那又再讲到另外一圈圈，原本他们应该都是8辈子打不着关系的那种。这是2家 Canon 和 Nikon， 它这2家厂商就是当然大家都知道，是做平面的摄影机，它是做那个静态的。但是他突然有一天就是觉得可以做那个就是录影，因为他们知道电视台不是电视台，是报社记者有时候也是要传一些影片回去给别人看的时候，他就加入了这个功能在他的录影，然后没想到这个一加入不得了，大家就发现它是全片幅，然后而且又可以拍到很漂亮的景深这样子，所以就整个就是市场就是开始被他弄得天翻地覆，刚刚讲过了，对。当然近几年呢 ，Canon 他自己发现，虽然这个5D2啊、5D3卖得很好，就是在录影的这个那个 DSLR 的这个领域，他表现得不错，但是他还是发现他自己其实就常理来说，那个 DSLR 它和真正的摄影机还是有一个外形上的设计的问题存在，所以他自己知道这一点，那就去专心，又赶快就是切入另外一块市场，然后做了就是新的摄影机出来。那这新的摄影机出来以后，反应也还不错，因为 Canon 厉害的就是他自己本身的镜头群很多，所以他敢说我现在就来做一个摄影机，一定会有人要买。对，所以他就很大胆的，就是去摄影机这一块场，然后就开始 run 到今年已经出，这是 C100，那已经是2、3年前了。然后今年出了一个 C300 Mark II， 就是反正就是第2代就对了，就跟5D Mark II 那种概念是一样的。那它的机器就是大部分就是轻薄短小是一个重点，那其实外形就长得还是很像相机。但它有一些摄影机的功能键已经做出来在外面这样子。好，那就讲到这个 Red 这家厂商。Red 这家厂商就是他这个老板很酷，他是原本是那个就是做 Oakley 那个太阳眼镜的老板。那他为什么会出来想要搅局？他就觉得那个就是 Sony 啊，还有刚刚讲的 Panavision， 还有 ARRI 那个厂商，他们自己就是想要走数位化，但是又一直就是出那种就是烧不到痒处的电影摄影机，他就觉得很火大，不知道你们在玩什么把戏，一直在骗人家钱，所以他自己就出来开始研发一些就是高画质的可以拍弱档的摄影机。那一开始它是一台电脑，然后连接着那个感光元件，然后隔了几年以后，它就真的出了第一台叫做 Red One 的摄影机，它可以直接录 4K， 然后又可以录弱档，在当年是一个就是非常可怕的事情，因为它改变了它的储存媒体，它就一定要用那种像 SSD 的东西去高速的存取它的记录的资料。这个东西它出来的时候，真的是把大家吓了一跳，包含Sony 和那个 ARRI。他们都但是他们一开始当然还是采取用攻击的方式，就是说啊，这摄影机不好用啊，在现场容易过热啊，然后而且问题一堆，开机又要很久。这个是现在这台机器还有在用，因为它更新以后，它还是在它可以使用的范围之内。但是就是它刚刚我开始讲的就是发热啊，还有不稳定。还有开机很慢这些事情是的确还是存在的，因为毕竟它就是一台电脑，它电脑就是要开机要进去要一阵子时间，那这一直被大家攻击，但是他们
这家厂商因为新嘛，所以很多好莱坞的名导开始找他们，就是去配合改变一些设计以后，他开始就是慢慢的，也到今年他已经出了到 Red Epic，就是更新一代圣经，然后更小台。那出到现在的时候，他就已经几乎是跟 ARRI 就是可以相抗衡的一家公司，就是世界上主流的好莱坞的电影，它都是不是选择阿丽莎，就几乎都是选择 Red， 对，就像那个反正他们就是这两家厂商在互相跳来跳去，因为就也不考虑其他的，因为其他的都算就是比较低价位的机种，对他们来说啦。对，那瑞德有一个趋势，就是它很符合所有拍片人想要的事情，所以有很多好莱坞名导，比如说他在拍那个社群网站的时候，他有一场戏，他想要在那个就是在那个滑像独木舟那样上面，就是放一台机器，但是那台机器就是原本设计的时候 ，Epic 还太重，因为它是那个铝镁合金的，太重会让那个船整个就是歪歪的。那然后那个导演就跟那个老板说：“你可不可以帮我弄一台就是更轻一点的？我不要那么重的，那么重我没办法拍片。”然后他在2、3天之内，他就做了一台碳纤维的一个机身出来给那个导演使用，所以他的反应很快，他不像那个大厂有大厂的那种就是骄傲感在那边，所以他现在越来越受人家喜欢是这个原因，然后越来越可以打入好莱坞的主流市场。为什么会一直讲到好莱坞？是因为现在这个世界上的摄影机大部分还是会去，最主要就是听他们的意见去做很多修正啊、修改，然后去符合他们的需求推出的。出了那台以后，然后 ARRI 就和 Sony 一起联手，就他们还互相持股啊，互相干嘛去技术分享啊，好不容易做出来一台刚刚讲的 ARRI 阿丽莎就是出来以后就是因为它的画质实在是太棒了，所以而且非常接近底片，那大家开始愿意采用了以后，就是瑞德刚刚出来以后引出来这台机器。那这台机器出来以后，整个加速了好莱坞的，就是电影从底片拍摄改到数位拍摄的这个脚步。那这台机器是被激出来的，大家都知道，你可以看一个影片，就是最近我有看，就是基努里维他拍的一个纪录片，叫《Side by Side》。那他这里面就是访问了很多就是好莱坞名导，有些我一直都有听过那个名字，但直到这支片我才知道，哦，原来这个人长这样。对，那他这里面他就访问到很多人，然后就每个人对于到底要用底片，到底要用数位，他有不一样的就是观点和见解。那有些人是觉得，哦，数位的这个东西在特效上面会给我很大的帮助，而且可以让我更掌控现场。有些导演讲的，对。但对摄影师来说，数位这东西出来以后，其实让整个摄影师的地位削弱很多，因为以前只有在底片的时候，只有就是摄影师可以看得到最后的画面。那隔天他们等那个毛片冲印出来以后，才可以知道说，哦，原来昨天拍的长这样。但是现在不是，现在就已经在现场 real time 那个 monitor 就已经是最后的 final 的结果，所以任何人都可以去评断说，哦，摄影师你这样搞好吗？那边有穿帮吗？就是一直在挑战这个事情，所以这个就是在里面也都会提到。我觉得这支片还蛮精彩，就推荐大家看一下这样。那也就是因为底片转数位的这个脚步加快了，导致说最主流的这个电影产业也影响到周边的广告啊、电视的这些产业。像广告以前当然都要最好的画质，所以在我刚入行的时候，那时候还有说就是要用底片拍摄的可能，但我越走越发现啊，好像越来越离越远，根本就没有办法有一天可以拍到底片的这样子，对，因为它一定广告这种东西，它一定是需要就是更低的成本去制作，而且数位摄影机提供的画质，它非常的就是清晰这件事情就已经可以就是足够让大家在广告界的大家可以把底片就是丢掉去
然后而且是赶快就是现场如果可以看得到画面是最好的结果，就赶快就是跳到全部人都一起跳到了数位摄影机这一块去制作广告。那所以现在所有的这个租赁厂商的那个底片机全部都拿起来做古董，就摆在那边很漂亮这样。对，但都没有人要用了，只有可能少数一年可能1、2支电影啊、小型个人制作还会去租一下这种底片机。OK， 那以上就是高阶的部分，就是 Red、Sony 和 ARRI 的故事。那接下来讲到一个就是最近出来就是疯狂大搅局的一个Blackmagic Design， 它这间公司它是澳洲的一家公司。那它原本是在做一些就是转换盒啊，还有就是转换卡，还有一些导播机的设备。那它做的是还不错，而且价格也平易近人。那谁知道它突然有一天就是觉得，我有这些技术，那我只是差一个感光元件，我其实就可以做到就是摄影机，所以他就开始就发下狂语说，我要改变，我要带领这个改革的风潮，所以他就去收购了最专业的达文西的那个 Resolve 调光软体，然后自己再去找了一些厂商研究感光元件，然后就出来了一个10万块台币可以买到这台摄影机，可以拍弱档，可以拍14档，就是多少13档那个曝光度的，就是摄影机，然后再送你一套那个 Resolve， 所以有了这个事情出来以后，整个产业又疯狂被一直就是带着往前跑，因为这个事情，刚刚说的就是就是刚刚不是有说 Red 可以拍RAW的 4K 嘛？那些事情它刚出来的时候，它还没有办法进行就是很好的调色，因为没有人有那个调光软体可以去把最后那个就是 Red 的那个弱档做一个很重新就是调色的这个定义，它没办法就是做到一开始，但自从就是前几年开始那个达文西被免费释出以后，他把它高价买下来，因为原本一套 Resolve 是要卖大概可能100万吧，100万以上的系统，但是他就是瞬间买下以后，他给他砍掉几个关键的功能，然后放在网络上供人免费下载，而且还不断的更新哦，不是说买了以后就让它放在那边，它也是有投人进去持续更新，然后还有专业版本，就是你买这摄影机就送你专业版本，那里面可以降噪，可以干嘛，就是功能全开。那只是说没有那个调光盘。如果就是大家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调光的那个，就是三颗球，然后在那边滚来滚去，这样就可以调那个颜色，这样。只是没有那个调光盘，但是你可以用滑鼠，就是在电脑的界面里面去控制那些选项，然后就可以调好你的颜色，而且它很专业，就是电影级的东西，它直接就变成是我们也可以接触到。那这件事情是真的是很可怕，所以就完全疯狂加速了整个产业又往底片这一块，就是往底片这种高动态范围。所谓高动态范围，就是它的光可以非常自然，就不会有什么比较不会有过曝，也不会比较有那种太黑的那种死黑的那个状况。因为它有 log 的曲线以后，整个摄影机的接调就变得很自然。然后你再把它进到调光软体里面，它就可以就是等于说重新2次曝光，等于说摄影师你在现场其实只要把资讯量抓对你就可以获得最大的资讯。到了后期，到了 Resolve 里面，你再去调色，重新调色，重新去assign那个亮部在哪里，暗部在哪里这些事情，对，它就可以变成说很多东西都跑到后置去，而且可以做得非常漂亮。就不用在摄影机上面一直按那个设定，然后在现场浪费时间这样子。OK， 那这家厂商它出来以后，后续当然我们一开始都戏称这个摄影机长得很像便当盒，对，那便当盒它也有一开始是出2.5K 弱档，那前几年也出了一个 4K 的，也可以拍弱的，那还出了很小台的。然后也出了个大台的，就是它真的是疯狂，这几年一直在出，对。
像这个，而且这家厂商他厉害的是，他为了要平易近人，他的网站也做的，就是都会有一些很耸动的标题，很好看的图片。那这个事情也是我就是在查一些资料的时候，突然发现，哦，原来你们大家都是模仿同样的路数，这是所有人的网站，你们会发现都是一个很大张的图，然后放一个情境啊，放一个可以把灯稍微关暗一点点嘛，就是可以看得到。对，你看他们都是一些拍摄情境啊，要不然就拍摄机器，然后配上一个耸动的标语，然后就可以让你就是看起来哇，好像很厉害耶！今天推出的摄影机又有什么新功能可以让我发现这样子？那其实这些全部都是学一个人嘛，就是 Apple 它最厉害的就是这招，所以 Apple 其实教会了这些摄影机厂商去行销自己的摄影机，让它就是可以更独到一些，就是以为买了这些摄影机你就可以去拍电影的人，对，它就越来越平易近人了。以前的官网它一定都做得很制式化，然后叫你去下载一个技术手册，那简直就是那一般人看到那个英文就已经逗短了，但是现在他们就是出各国语言版本，然后网站做的就是图像化，非常平易近人。这些这是我观察到的一个现象，还蛮有趣的。好，那又要讲到另外一块，就是其实这些摄影机我大部分都有碰过，所以我都把它一一拿出来讲。像 GoPro 这个东西，GoPro 这家厂商，它一开始出了这个小台的摄影机，然后就标榜说可以让很多极限运动使用，因为它太小了，它自己一个就可以录到很好的画质，而且它可以被粘在哪里，到处都可以安装。那这点像我们在拍纪录片的时候，也是有，就是觉得这个东西是很好用的，我们就把它吸在天花板，吸在哪里，然后甚至就是我们在拍那个四重奏，就是导演应该昨天有提到，就是纪录片的时候，我们发现就刚好除了我们这个 team 在拍摄这几个厨师之外，也有另外一组新加坡的那个 team，他们也就是派了几个人来。然后他们用的方法居然跟我们的一模一样，就是我们也没有互相讨论过，也没互相看过，但我们知道就是要把 GoPro 就是吸在哪里，然后他们也是用了一模一样的招数，就是也是把 GoPro 就吸在天花板，就想说，是跟我抢机位的意思，对不对？对，还蛮有趣的，就是大家其实如果你熟悉这些东西的话，就可以去做更好的应用，然后。其实现在蛮多电视节目，尤其是实境秀，它都会把这些小型的摄影机就隐藏在某一些地方，让它看不到，但是又多了一个机位，就还不错。而且重点是它一台也才1万多块而已，所以就是几乎都是傻点的，就这里一台那里一台，而且它都可以透过手机控制，就 WiFi，你就是不用去机身上面按很多键，它现在是你手机一拿出来，你就可以去连到它，然后它就可以控制机身上的设定。录影，那甚至还可以拍就是间隔摄影啊，什么很多很好玩的功能都被用，就是都可以在它上面找到。而且它最重要的就是它还有出防水壳，然后就是防水壳啊，各种周边、各种极限运动，它都有专门的配备，已经就是开发好，可以让你只要买了，你就可以去那个运动，然后让那个运动员穿了以后，你就可以拍摄，它就已经弄到这么简单。一开始刚出来的时候还蛮麻烦的，就是你还要自己去配说这个零件转那个零件，然后去怎么样子。但是它现在有出一个等于算是 kit 组，你就买了那个以后，哇，什么东西都可以用了。对。OK， 那这么多厂商在这边就是互相的，就是去出摄影机。那这样子一直出的状况之下，其实当然就是刚刚讲的竞争很激烈嘛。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摄影机你买都买不完，你不知道要投资到底哪一